吧，你快点好了，你这咳嗽都还没好。我们现在在医院带那个弟弟过来复查一下，他这咳嗽都还没好，你看反反复复的。我们现在还在排队当中。你看那谁来了？啊，嗯，哎呦，看到爸爸就开心了。还没到我们吗？前面还有2个就快到我们了。没有人接哥哥放学啊？我让哥哥自己回家去了。哦。你看爸爸都还没下班，听到你不舒服，他就跑过来啦。就喜欢爸爸跟你玩。走了走了，我们去看到我们没有？亲亲宝宝了，亲不亲？不亲了，走。不用下来。啊，放他下来，我跟他玩。别跑太远啦，快到我们啦，都没停过。这不是玩的啊，这不是玩的，让叔叔听一下。好像还流鼻涕那些哦。好啦，回家啦。回家啦，哥哥还一个人在家呢。快点回家啦，煮饭给哥哥吃啦。看完了。哇，一出来天就黑了。哇，那天空好漂亮啊。干嘛？不可以吃哦。你刚刚看完了。弟弟，看妈妈呀。看完。我怎么感觉你像个女孩子一样，比较黏爸爸呀？再生个女儿。啊，再生个妹妹。不生了可以吗？弟弟。生个女儿好。不知道哥哥饿了没？啊！你们回来了。弟弟还好了点没有啊？好多了。我在家都想你们了。弟弟抱一下。哎呀。弟弟也想你了哦。帽子给爸爸。哎呀，哥哥都想你，你看。哎。好，下来跟哥哥玩。在这里乖乖的，哥哥给你脱鞋子。你有没有想哥哥呀？等我，你别放给弟弟啊，我去煮饭了啊。好的。弟弟，过来，妈妈喂你吃饭了啊。妈妈喂你吃饭了。啊。今天煮点那个排骨粥给弟弟吃。哎，欧巴都开始准备晚餐了。今天煮鸡汤给你。哎呀，还是欧巴好哦。这是爷爷奶奶寄上来的鸡吗？对。哇，你看最后一个鸡了。没有了啊。哇，好香啊！好了，炒菜就吃饭了。今天有点晚了啊。对。快8点。今天有点晚了。我割个鸡腿给你。哥哥，接着来个鸡身。这么冷天气就是喝点鸡汤啊。来，弟弟。哦，弟弟又吃完了，还要了。好啊。好，妈妈给。来。要看一下是不是先。我看到了。哇，妈妈，你今天中午煮的这个咸鱼啊？对呀。哇，这个挺好吃。你试一下，好好吃的。配那个稀饭可以吃3碗饭。先吃完，嘴巴里还有。哇，这里的肉更好吃，这里的鹅。对呀。我也要吃。还有辣。你不敢吃。还有鹅肉呢，谁洗一下？